好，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大妈，祝大家生生不息，繁荣昌盛。今天呢稍微晚了一会儿啊，这个刚刚的还接了个快递，那就话不多说，直接开始。今天主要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邱岩老师啊，由读库出版的邱岩老师的书，一系列的书，这终于花了，算我看啊，从15年到现在多少年，花了8年时间。花了8年时间，总算都算是囫囵吞枣啊，读了一遍。那么读完之后，实际上他还是很多感触的。那么这个感触呢，之前一直想憋着啊，出一个大招啊，就是出一个系列的这个叫书评吧，类似于书评的这个节目。但是后来发觉咱们也下不了嘴或者说笔吧，一般来说都会先写一个最简单，你得写一个叫提纲，或者说是这个叫思维导图之类的啊。但是后来想一想，他想说的东西太多太杂，那么我呢又是属于那种叫啥来着直觉派啊，宁可相信面对一些有真实观众场景之下，我的这个叫即兴反应啊，因为宁可是先说出来，后面再改啊，也比这个写着写着自己不满意要好一些哈。这个是一个算是开了，就是从1号开始开了一系列，这个坚持了半个多月的，差不多不对啊，不对，半个多月3周了，整整3周。今天应该说是我从这个10月1号开始用YouTube 的直播以来啊，这个是总第22次，也就是说，3周坚持下来之后了啊。那今天呢，既然是要说书啊，这个书的话，给大家看看都是什么样的，我这个给先摆一下啊。哎呦，这个我看啊，换个方式，它把这个图放得大一点啊。其实呢，就是题图里头的书，这一把还都抓不下来。稍微待会儿，大家看一看，哈哈，其实很有成就感的。当然，当初这些书呢，也纯粹是因为是那个叫啥来着？读库啊，读库我每年的那个叫套餐啊里头给的啊，里头定的啊，当时并没有什么非常这个叫非常的感觉啊，但是没想到你看这个呢是最早啊，就是这书全部到手，完了列出来，邱岩老师啊，那到手了之后，这一旦排出来就发觉有气势了，是不是？那首先啊，按照出版的顺序吧，给大家捋一遍啊，我这就都看过了，当然都看过。清代吕蒙商略述啊，商数略啊，说反了，商数略啊，意思什么意思呢？就清代啊，向蒙古国进行长期旅行商啊，这个就是旅行商啊，就是专门针对于不是内蒙那会儿是蒙古国，没分内蒙外蒙啊，针对蒙古国旅行商的它这个历史的略史啊，这个数略也是个大略的东西。那么但是大略它就写了这么厚啊，这是15年到手的。16年呢来了茶馆之殇，哎，薄了很多，这一下就看完了，反而印象不深。印象深的里头是什么呢？对于我们相声的这个起源啊，在茶馆里头相声起源以及茶馆包括后来的仁义出的著名的那个话剧，后面真正的历史上的这个事情，它进行了一些匹配。乱世迷音的话比较过瘾一些，它呢是19年拿到的，但是呢，是在今年花了将近前后也有将近半个月的时间啊，全部通读了一遍。这是我首次开始通读，而且把它做成YouTube 的节目。那么是专门有一个频道，前前后大概有20个小时左右吧，20个小时左右。但是这是第一次通读，里头有很多问题，特别是这周开始一个固定的有关配音方面的不叫科普吧，配音方面的这个直播啊，从班长或者说易宣礼那里呢得知啊，CV 这一个行业里头对于声音的控制要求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个技巧啊、设备啊、准备啊、练习方式啊等等发音方式啊有很多这个知识技能你得要补啊。那所以现在我就不敢说我现在想做的这个叫节目呢，算是
啊，算是合格的这个叫什么有声书系列了。所以今天后面呢也会稍微讲讲这有声书到底是在我这里的会是怎么设想的。那接着呢，这个呢是地虎释天王啊，这读的呢是比较有点艰难，他这个给的标题很有意思啊。地虎释天王，你可能不知道他说的是什么意思，所以他给了很长的标题，标题叫做后金崛起的地理与自然环境因素综述啊。那这个呢是上下两本，因为一本已经放不下了，接着中间还专门出了配套啊，配套给了一个图集。就是说，地虎释天王里头涉及到的这个真实的历史上的地图，就是这早年我们明朝的地图啊，这是现代的这个卫星地图配上就是把当年的地名给起来的啊，很多啊，各种各样的地图都有，啊。但是这些地图呢，原先他想要插到这种书里头呢，会影响书的本身的叫啥来着？叫装裱啊，或者说装潢啊，包括它的印刷方式其实也不同。比如说清代吕蒙商数略这里头呢就夹杂了很多大型地图，你会看到是这样的。那其实呢，这个在读的时候呢，因为这一张图实际上呢，它是前后大概一两张都会涉及到。那么你要再这么看，然后再看这么看来看去，实际上是有的时候是恨不能啊，看这个的时候呢，再看一眼，这里，再看一眼，再看这就很困难。所以呢，到了后面啊，也就是说8年之后，再出了之后呢，也是根据叫读者的建议和反馈吧，干脆把它又重新给单另成了一个地图册啊，地虎释天王。这个呢是23年拿到的，本来想读这个，后来看了看这个篇幅，接着试着自己嘴啊读了一点，最后呢觉着是读了《乱世民音》啊，这是从15年到23年出的，但是当然它是个当初呢是这个读库呢，只要是出版界的都想出什么3部曲、4部曲，实际上现在一口气4本书啊，从15年到23年8年时间啊，连续出了4本书，但是搞清楚，我们这个邱元老师其实他根本不是历史系的这个专家啊，他本职工作呢实际上是电影编导及摄影师啊，还79年生人，比我还年轻。他呢是纯粹是因为是啥呢？对这种历史感兴趣，然后呢是出于业余爱好啊，写了这么多书。这是业余作品啊？为什么？其实这些书啊，它有个共通的特点呢，都跟满族或者说我们东北相关的这个地理文化、经济啊、历史相关。那他呢，的确啊，他是满族，所以满族呢，就你看啊，这个清代吕蒙，满族呢，他是在这个那个内蒙古那边好像是就是北方人，所以内蒙古是他上溯是往内蒙那边出来的啊。所以首先呢，对这个叫这本书，他是花了10多年时间准备，跟这本书一样，这2本书都是从03年、04年按照他开始去积累素材的。然后《茶馆之殇》呢写的很快，这2本呢实际上是通的，就是你看啊，清代吕蒙商略述、茶馆之殇和乱世民音这3个呢，算是个很小的一个叫啥来着？这个叫3件套，或者说3部曲，它分别都是以清朝到民国为这个历史大背景，然后呢都是以经济和娱乐文化相关的这个叫内容呢去串起来的。这个呢是专门说了叫什么大圣魁，就是我们当时这个应该说是最大的一个外贸集团民间外贸集团的一个故事为整体线索，去广泛的去叙述了当时清代针对不是内蒙，反复说内蒙蒙古国那个就是整个大西北方面的这个那叫啥来着？就是旅行商的整体的生态变迁，还有跟这个政府内外关系。那茶馆之殇呢，就是说以茶馆为背景，在里头去发起的说书、评书，还有那个叫相声等等的这个艺术形式。那它其实要回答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其实因为它是
他是电影编导，又是个摄影师。当时呢，他是无意当中啊，在碰到那个台湾朋友在排一个跟我们茶馆相关的这个话剧的时候，台湾朋友他给出来的这个本子，就是剧本里头有很多对于当时北京这个大石栏那一块的那个茶馆有很多历史性常识的这个误解。所以呢，他呢就是多说了一嘴，哎，结果就是让台湾朋友大为震惊啊，觉得你说的这些东西从来没听说过。于是呢，他这个顺手写了一笔，这个是顺手的啊。那么《乱世名医》呢也是顺手的啊，就是这本书可能2、3个月写完，这本书花了1年，而这后面的一头一尾，清代《吕蒙商略术》和《地虎释天王》都是这两套书都是他准备了超过10年以上。而《地虎释天王》呢，18年开始写，21年写完，然后呢23年初啊23年初的。那这个《乱世名医》呢是19年写的。19年出版的，也就是说他18年刚刚写完，立刻就开始去动笔写《地虎释天王》，而也就是说16年到19年，19年出版，差不多是啥呢？就是17年到18年。啊，就1年时间就写完《乱世名医》了。《乱世名医》写的很快，也很流畅啊，因为它是啥呢？是专门是把中国的娱乐业啊、娱乐行业和青帮，也就是说这个黑社会当初是怎么关联起来的，以至于后来形成了一系列，一直延绵到今天我们这个电影行业很多这个潜规则和或者说这个叫啥来着？所谓文化方面的这个不叫啥来着？就是不叫帮规啊，就是怎么说呢？就是一些传统性做法是怎么来的？他呢又是身处于这个行业里头，所以呢说了一遍啊，说了一遍啊。但是这个说的大伙儿单独说这个书啊，这本书，但是这本书值得说一下，因为是啊整个通读了一遍，通读下来，所以今天的专门说这本书啊。但是其他呢，我觉得对邱元老师整体的这些书全读完了，对邱元老师未来的作品啊。以及他这些书该去怎么读，对于个人来说该不该读啊，或者怎么读，发表一下我的个人私见啊。地虎释天王他从这个叫什么来着？这个篇幅和内容的这个跨度来说，都是他写的所有里头最长的啊，也是跟他的这个后金跟他的这个先辈是最相关的啊，因为他是满族人，满族呢是这个后金，也就是清朝这个立国，而后金呢又往前追溯呢，实际上又是女真啊，是野女真和这个熟女真等等，还有那个叫一路下来的啊，包括就是女真族其实一直在说这个起于这个什么白山黑水之间，也是非常非常倒霉的一个民族吧，那真的是在蒙古明朝，然后甚至于那个时候还有那个更早的元后元什么什么，就是还有那个叫朝鲜朝鲜两朝，就是他在一个四不管的地区在反复挣扎，最后终于抓着一个机会，慢慢的发展自己，最后竟然翻了盘入主中原。这个呢是很神奇的一段故事，但是这神奇故事之前说的各种各样东西呢，全是按照史料，不是叫史料，正史来的大家可能发现了，就是清史就是明史呢只能由清朝来修，然后呢这个叫元史、唐史呢又是分别从后代来修。清朝你修自己的史，你其实是修不清楚的，大家不会不信你。但是 OK，清朝之后没有后面的封建朝代了，所以清朝里头的资料呢，在民国里头呢整理的其实也是有点混乱的。但是这个是啥呢？整体所有这一些搞清楚反复在强调，邱元老师他不是历史专家，只是历史爱好者，而且写的所有这一些呢，归为是啥呢？叫历史地理学。特别是你看后金崛起的地理与自然环境因素综述这些所有东西都跟地理相关比如说这个吕蒙直接指出来，就是清代我们这个内地大生魁，他专门针对他之所以能够在内地各大叫什么来着？那叫商社还是叫商会这个包围之下怎么突围的呢？就是靠针对于外蒙的贸易绕过了当时国家专营的一些制度，跟外蒙的这个叫京帐就是京鼎帐国各种各样的帐国或者各种各样的部落产生了联系沟通了内外，然后呢慢慢发展出来的
都是经济。那么茶馆也是，茶馆这个地方呢，就是真正兴起的全是北京这一地。那北京它的茶馆里头的这些很多技艺怎么地呢？实际上又是当时只有在北京四九城里头那个拿铁杆那个叫庄稼的那些满族人发展起来的包括各种各样全新流派的说书也好，相声也好等等。所以呢，茶馆呢也是就是叫历史、地理、经济学，你可以这么认为，就是其实跟写的那个叫《枪炮、细菌与钢铁》还是《钢铁、细菌与枪炮》雷蒙德他写的那个也是非常类似，有点那个大历史的这个感觉。乱世名医呢更是他从这个青帮崛起，他的这个整个历史以及他为什么后来跟这个娱乐界，当时主流娱乐界其实就是京剧，京剧又是从哪来的？这个过程当中，什么时候跟那个红帮的那个前身曹帮又是怎么混在一起的？包括这个当时鸦片战争的前因后果，鸦片的这个叫贸易，以及我们的叫啥来着云土或者说我们这个叫本土，就是洋土跟云土相互之间的竞争，这个中间它又为什么跟我们的这个青帮，还有我们后来特别是上海地区的这个租界怎么混同在一起的？这些都是跟当时的历史、地理和经济都勾连在一起的。就说穿了这个已经中国自古其实它就没有闭关锁国这一说虽然明朝专门封了海运，但实际上丝绸之路还是一直通着的。那到了地虎是天王呢，更加是。就是整个这一些呢，全都是跟满族历史地理相关的。但是邱岩老师反反复复说，他呢是有点中二因为搞艺术的一定是有些脾气的。那他的脾气是在哪儿呢？就是写的所有的这些东西，基本上是以往相关历史学家也好，历史著作也好不会说的。他专门挑这类东西去说，但是他说的东西都是有来有据的。说什么叫有来有据就是说他也是完完全全按照历史研究的方式，就是社科研究的方式去老老实实去找资料然后是进行不叫校对就是进行通读，然后再进行精读，然后再进行挑选，再进行勾连。也就是说，比如说《地虎十天王》和这个清代吕蒙商数列，它都是03、04年开始准备，里头有采访人，有录音，然后呢还专门到了这个叫东北辽宁哪个史学馆里头那个馆长还有呢甚至于为此专门去了朝鲜好几回，因为朝鲜就是他那个叫女真有一大支直接就去了朝鲜那么就是经过大量的访谈这个还有自己的这个资料的调研，其实这写的所有这些书，他说的所有的事儿，他一定会上溯到专门东西。比如说《乱世名医》里头，他专门还专门查了这个荷兰还有英国他们当时在东印度公司就是可以公开出来的网上的这个东印度公司的这个交易的流水账目，甚至于包括是啥呢？那个时候印度总督向那个帝国进行每年年报的时候，这些都会拿来，以便跟清政府和当地一些叫啥来着，那个青帮也好，这个内部的这些就是文书这个公告账单，还有那个当时的报纸什么的，全部能够找过来，能够传。也就是说，他后来对于他为什么会能够坚持十几年，那么这本书是啥？连续写了3年资料是积累了10多年，3年能写下来，对他的这个最大成果来说是啥呢？就是 OK，假设把这个几千万、上千万字的这种各种零散的来源完全不同的史料，最后呢，按照自己的想法或者说叙述的这个逻辑，把它综合成一个可以就是有来有往这个结构完备通顺的这一套书本身这是一个巨大的成就感。但是这书，大家怎么读能获得什么，他是完全不敢想象的。当时甚至于啥呢？这本书开始写的时候，完全不知道该谁去出版，没想到是被老六就是我们读库的这个创始人给发现了，这才出了。接着哗啦哗啦，才有后面这一系列。但是现在看看大家，这书这是15年，这是23年，那横跨了8年的，但是拿上来之后，你会发觉，只要他们往哪儿书架上一放，就会发现这是同一个系列的书。这也就是说，那开本包括字体，包括封面设计，就完完全全是同一种风格。
这个是一种非常可怕的这个叫一以贯之，就是说没有人能够预见到未来5年甚至更久远的时候，这个作者还会出书。那么当时的版型，它必须要有内部要有非常严谨或者说严格的那个方式给留下来，你才能够在确保这么漫长的时间里头，这一个读者这一个作者他所有的这个作品能够以一种非常这个一贯的方式给大家呈现，这是非常恐怖的这个读库本身内部的一些纠结啊。也就是说，读库他经常说是啥呢？就是我所拿的这个稿子啊，基本上是必须要三有嘛。也是我做这个YouTube 视频节目的这个追求，就是有趣、有料、有种。有种这件事情呢，今天想和大家确认，就是明确一下，这个秋元作为一个非专业的，人家是个编导和这个摄影师，这是他的本职，这些全是他业余东西弄出来的，这非常有种啊！他敢把自己业余几乎所有时间投入到写一种可能没有人看的书身上，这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事情啊！对，那么如果大家也看过这个某一本书，或者想聊的话，这今天也发了这个进入直播间的链接，在 comments 里头大家可以进来。那么叫啥呢？又是因为他是满族人当时呢对于这个叫啥各种各样的这个述说的这个历史里头说的呢，大多数都说的清朝的事情清朝清帝就是成立之后的事情跟这呢。但是成立之前怎么从白山黑水出来的七大恨是怎么来的？那可能都基本上是啥呢？一语就带过去了，实际上没那么简单。你想想看，地虎释天王，他从一个只有多少几百人的一个部落，发展成能够对抗明帝国大明帝国的这么过程，那他用了2本书用前人从来没有的角度去说了一下，可以说处处都是啥被逼的，被什么东西逼的呢？就是地理，因为他当时在这个里头。那么上下左右前后那种各种各样的势力那个经济条件、自然环境，在这里头经常是因为没饭吃，不得不这么干，所有这些都是这样，全都是这样这是他玩的这个非常有种。那么有料就刚才说了，他这个至少好吧，这一大套书加起来，他准备时间至少超过20年。超过20年这本10多年，这本10多年，还这中间这2本还好还好那么有趣在哪儿呢？它是以一种完全以往这个各种各样，包括什么，就即便是这个明朝那些事儿也是它算是明朝那些事儿，算是一种邪虐的，以开玩笑的，以现代剧的方式去述说的话，也跟这邱元老师写的完全风格完全不一样。邱元老师写的就非常有镜头感，就是你用他的这个书改真的是可以一系列不同的这种正剧什么这个叫邪剧都可以去写那么比如说当时给我配的这个地虎释天王的时候呢，那一个套件里头还专门给了一本书叫《入关》，是张明阳老师写的这个是到当年写的。他呢是这个呢，就是地虎释天王呢是以一个满族人或者说女真人的这个后代这种叫情怀或者是态度去追溯祖先当年怎么走出来的这么一个好奇心，所以他最后总结为地虎释天王地虎做地虎就是那个长白山哪儿这个女真当时作为做地虎怎么样一步一步反噬到天王的。而这个入关呢，它则是又是另外一个角度但是说的呢虽然是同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叫女真后来的这个后金如何入关成为大清的但是他说的呢是辽人，就是当时实际上是啥呢？一直在说清朝一直在说是满蒙2大联盟进来的，就是才能够进来。如果后金当时不联合整个蒙古国，就各大那个蒙古国上的这个联盟他这个各个什么这个旗那个盟就是那个后金他的那个很多政治制度呢，实际上是想学明，但是想学明朝，但是明朝这个儒家思想或者是这个文化要求太高，他也学不了。他主要是以这个蒙古族草原那种游牧民族的政治体制，加上明朝政治体制才起来的。但是实际上在入关的时候呢，还有一股力量叫辽。
辽人，不是辽国，不是辽国，就是说在那个无论是蒙古啊，还是这个后金啊，还是这个什么倭寇，就是日本啊，还就说穿了，我们东北那个时候，还有包括俄罗斯那些外族，经常反反复复去这个叫打草谷啊。所谓打草谷，就是 OK，冬天没东西吃了，过来抢一把，把那个叫啥来着，男人杀光啊，小孩杀光，女的带走，然后呢粮食带走，这熬一个冬天。然后呢，等这边啊，这个收了粮食怎么地的，再过来打草谷来一下。那么反反复复，这个边关就是所谓的这个边境线啊，这个边境线内外100公里左右的地方，那个其实就属于野人就没人管的地方。而在这个里头，其实长期是有汉人生存着的，但是他们的那边的，就是国内啊，国内我们认为他是野人，外面的认为他是汉人，结果他就变成三不管。这个就有点像奈飞啊，奈飞当时出的《王国》啊，《王国》里头那个就是那个叫什么回魂草啊，生死草里头那个会生死草、会种生死草、发现生死草那个野女真啊，那个就属于就是啥呢啊这种状态。其实这个状态呢，这个里头很大一部分是汉人。汉人因为长期被关内抛弃，又被关外不被接纳，他毕竟是汉人，这个文字啊，这个习俗啊，文化这个跟外面又不一样，所以他就聚集成了一种叫辽人的人。那么，所以呢，张老师呢，他是标标准准的这个东北人啊。那辽人就是以辽人这一个集团的角度来说，入关的时候，啊这些叫什么野人或者是先民啊，辽人他又是怎么样参与到其中的？但是他的这个写法就跟其他的什么大明1573呢，还有那个叫明朝那些事儿一样，是以主流史实为这个叫态度。他的目的呢是把历史说清楚啊，这个历史里头的具体的人物啊怎么地，全是为了历史大的倾向去进行阐述的。当然，他这里头入关，他写的北境，他是用了这个KK 啊，不是 JJ 啊，JJ 那个叫游戏不是有这个《权力的游戏》哈、是用了那一个里头后面的那个梗啊，这书写的也很薄，但完全是正史的写法。那么邱岩老师的写法，你读了之后就发觉，他其实是在写一种私人史这也有话是在说，所有历史书实际上都是现代史，都是以现代人的这个思想、利益世界观、价值观去阐述、去回忆，以便来够证明一些什么事情。但是邱岩老师写的所有这些搞清楚，他根本就不是面向史学家，也不是面向文革，就是所谓的文史那种科系的这个人去写的，他纯粹是为了自己去写的非常怎么地呢？中二，可以说非常这个中二。所有描述的这个点都是非常这个前无古人后无来者，没有人会这么去说，因为他说的这个态度是以追寻自己的这个根是怎么回事的啊？但是这两部其实总体来说呢是两部曲，清代吕蒙商数略和地虎释天王，这呢是一前一后，是真正他这个叫吻合，这两套书，大家最好是能够连着读连着读。但是从我读的这个感觉来说，这个清代吕蒙商略术因为里头主角他还不是这个后金的那个叫女真人是我们汉人的这个那时候的国际行商包括啥呢？就是当时他是完完全全不知道能不能出版，这个呢是已经有了约稿了，所以他最后出来的这个气势还有这个行文也都不一样。比如说清代吕蒙商数略，他的这个叫他的这个叫什么来着？这个章回就非常用心我们对比一下，随便对比一下这我看这个来一个它的目录比如说你看这个后面这个纸质不一样，纸质其实之前的稍微比如说这个地虎释天王第18章是万历23年魏源危机上，第19章万历23年魏源危机下。后来还有什么？比如说这个24到26章都是任你几路来，我只一路去是基本上很直白的了。但是呢，清代吕蒙商略术，那这个非常像《红楼梦》一样。那比如说他第1章赢得腰缠10万贯，力通一江不相见到最后一章瀚海路难人去少，阴山雪重
燕飞西。哎，那这个就非常非常那个古典了，对吧？非常非常古典。那茶馆之殇也是，茶馆之殇也是，比如说它第一章击筑悲歌雁是空，争如风月扑人风。第九章啊，这是我这前后这个采个样啊，给大家看看他的这个用心程度，对吧？不叫用心程度，是着心程度吧。第九章曾为梨园写不平，管弦烦处鬼人争啊，茶馆之殇。那么这是15年、16年，这是23年。那么乱世名医，我读的这个乱世名医也是啊，他的这个呢，就从这开始作为分界，这19年出的。那他的这个叫啥来着？这个目录就比较随意了，比如说第一章江湖懦夫啊，第6章乱世名医就没了啊，完完全全跟这个清代吕蒙啊和这个和这个叫茶馆的就不是了，用心程度他就是已经不是在纠缠这个所有的这个细节了。所以接下来的话，有可能是把清代吕蒙商略术再读一下。当年15年8年之前读的时候就觉得，哎，这个有他的这个描述方式啊、故事啊，都是很流畅、很舒服，读起来很舒服。就是不像《地虎狮天王》没法读，因为里头有很多当时他这个叫，比如说朝鲜呐、朝鲜它的历史书里头，就是历史记载里头，比如说他的那个叫出使的这个到明朝啊，出使的这个那个像外交官吧，就是上贡啊，他那个里头的这个官员写的笔记啊，后来呢私人笔记。信件，还有很多他那个在朝堂之上啊，相互攻坚时候的这个奏折都是文言文啊，这个就很难读啊，读也读不下去啊。好，那么今天呢，就是用了30分钟啊，把这个邱岩老师的特点，还有他这个书的他现在出的这个关系说了一下。那有关乱世名呢，想着重说一下是啥呢？这本书读完之后呢，才发觉他呢是这书比较好玩啊，还是一以贯之。他是就是跟跟邱岩老师职业本身相关啊，他是电影编导和摄影师啊，是属于文艺界、娱乐界的。那么乱世名，也就是中国它的电影是哪里出来的？就是我们中国以往的就是各地方戏都有，但是后来京剧变成国剧国粹了之后呢，它是一统江山，就是说最啊，无论天南地北，你听不听得懂这个京韵京腔啊？全国各地只要是有这个政府官员去的地方，那它最高档的娱乐方式就是京剧啊。那么甚至于当时这个盐商或者说海商，或者说那个纺织的那个什么杭州的那些织造商，就比如曹雪芹的那种，他们家那种人士都会去养这个京剧剧团啊。这好吧，这个就有点像啊，刚被查出来的是吧？那个哪个集团有自己的歌舞团，类似。那么从京剧又怎么后来慢慢变成所谓的现代剧、文明剧、话剧？话剧又怎么变成了所谓的这个叫什么这个电影的呢？这个呢都是他呢对自身职业有好奇，那往上就是乱世迷因。那么什么时候他是怎么样跟电影结合的？甚至于这个电影当时都是黑帮去投资的，是谁投资的呢？就是当时你能够拍电影，只能在租界里头，而租界里头它的警察力量呢，就是所谓的那叫华探啊，反正就是香港后来它的这个就是华洋之间的这个政府关系和这个黑社会关系都是完完全全从当时那个上海一路继承过来的，因为里头的主要力量就是随着这个大败撤退或者怎么地，一部分去了台湾，其他的是直接去了香港，那么直接是照搬了当时的租界里头的各种各样的这个叫制度啊，这个社会结构啊，这个黑势力相互之间的关系啊，等等等等啊。那么这本书呢，当然他这个邱岩老师因为不是为历史去写，他写的是历史地理学啊，不是是历史地理学，但可以这么说吧，因为地理跟经济是完全严密相关。历史地理学它就会你把就是历史上的地理因素分析清楚，一定会直接引出或者导向到
导向的这个经济啊。那比如说这本书里头有很多很多细节是我以前你不可能想象到的，而且他呢是专门去找了国外的，比如说美国就是当时这个鸦片战争前后吧那个就是想分这么一杯羹的，不只是英国除了英国之外，荷兰还有这个法国、美国日本好像没掺和。还有印度，那当然那时候就是印度，包括斯里兰卡什么的，那会儿出的这个鸦片呢，其实还有啥土耳其鸦片，所以美国当时也掺和，但是死也弄不出来，所以美国后来咬牙转的其他的搞中国的这个叫航运那是另外一件事情了。当然也有相关的书去说就是中国当时后来美国这个鸦片利益非常高，但是美国掺和不了，但是所以呢就去帮中国搞了中国的电信、中国的铁路、中国的还有什么忘了。比如说乱世名有一个细节就是当时最高档的这个土呢，就是印度印度的这个土叫什么土？就是印度那个地方出的那个烟土呢，它就是鸦片呢全是球就跟那炮弹一样它是炼好了之后是一个球，然后呢，它用外面呢是用罂粟花叶给它包住就是一个球大概1磅重左右那个，然后呢再放在那个也是干的花瓣裹成球，然后呢大概一沓12个球一箱，就跟真的是那个跟当时那个叫啥海军里头运的那个弹药箱是一模一样的。但是呢，有聪明的这个就是英国人，其实作为国际搅屎棒的，他在任何地方呢都会去这个钻空子。比如说他呢知道这个地方出的烟土中国人最认所谓的味儿最正或者怎么地，药效最好最兴奋怎么地的。但是呢，它是叫啥呢？每年也是有花期的，毕竟是植物，所以有的时候呢，他也会把这个所谓的这个叫印度这个最高等级的这个烟土拿过来，然后呢去掺杂其他的地方来的便宜的，然后呢制作成这个叫伪造成这种最高档的去骗中国商人。中国商人呢就是说 OK， 当时就是说所谓的这么1磅吧或者是差不多好几公斤这么一个球，它基本上是啥呢？后来涨到将近2、3千两银子这么一箱每一个就要好几百两银子。很多时候呢，都是除非是大的这个烟土的这个批发商才会去买。很多人就是小的话，就是这么一大坨几家人买一个，后面会去分。如果里头的这个叫品质不行，就亏了因为那个时候我们中国云南已经开始包括西藏也开始种鸦片了，就是云土它从那个质量和啥已经跟外国的这个洋土已经不相上下了，但是价格便宜了将近5倍到10倍以上，所以它这个洋土一定要是纯，但是这个我又不能把它拆开，就是一旦把它切开，当然一眼能看出来，或者你刺个洞一眼，我也能知道里头成不成。但是一旦破开，它就不是一个完整的一个鸦片球了，价格就一下子会打下来。所以当时人发明了一种利用物理原理，不用拆开，就完整的一个球在那里头，我就可以知道它里头的成分纯不纯。怎么搞的呢？就是一个大圆盘，像玩具一样，把这球往上一扔，旋转的过程当中，它稳不稳定最后是不是按照一个匀速慢慢落到下面的一个，就是它实际上是像一个漏斗形的这么一个大圆盘中间是个圆锥形，完了把这个球就有点像我们那个轮盘赌那样，只不过倒过来一丢，它会在上快速旋转，慢慢往下走。因为你如果中间对它那个就是依次成型的那个鸦片球进行过其他的处理，无论是插还是在裹或者怎么地，那么它整体的这个质量呢就不均一了。也就是说，无论哪个球，你只要是做过手脚，那它的质性就不在中间。那么旋转的时候呢，就会晃晃荡荡一时快时慢，或者说迅速就落到里头了就这样而且这个盘子制作这种叫质检的这种鸦片这个质检的这种观察盘就最后就变成一种专门的工具而且这个工具呢，它的使用也没有使用说明书，只有会用的人，经常用的人会用。所以有的这个外国的这个叫啥文物商收藏的这个东西，我根本不知道是啥，还以为是个玩具。在这本书里头，这个邱岩老师他居然找到了实物，而且详细描述了它的使用方法，还有这个叫啥来着？这个叫物理原理是包括
包括地虎释天王，最后对于这个叫好几次我们这个叫跟这个后金打仗的时候，那个弹药库爆炸这个原理，他还专门写了一个小传，就是说当时我们黑火药制作过程当中啊，它那个叫消化硝酸钾和硝酸钠的这个比例没有控制好，硝酸钠含量太高，导致它这个黑火药极易受潮板结。板结了之后，你只能把它一层一层晒干，然后再用锤打出来，重新变成粉末。那你想想，我这是黑火药啊，在外面暴晒，外面已经晒干了，可以变成粉末啊，继续回归成黑火药，但内部还是潮解的。这个时候怎么必须把它分开再继续晒？好吧，老百姓不知道，那官员也不 care，你去砸，你那不跟砸炮一样吗？所以一砸一个准呢，整个就经常发生这种事情。为啥？这里头还说了，所以他呢是有种。第一呢是他写这个书全都是为了自己，非常自私，为了自己的一个好奇心持续追寻下去，跟那个雷蒙德去写那种叫大历史的这个大历史经济学类似啊，就是他比如说他回答他自己一个海外原始朋友啊，不知道印度尼西亚是哪呀？那个朋友，但是他问为什么是你们白人征服了我们这个黑人啊？这是一个问题，他花了30年啊20多年回答这个问题。他也不是历史学家，也不是经济学家，但是就是以纯粹的自己的一己好奇心，然后呢，以科学的方式去追踪啊，把所有能够拿到的这个资源，按照非常就是自己的方式组织起来，就一个非常完备的可以打动人心，或者是说服自己。但说实话，一个成年人你能说服自己的这一种完备的资料，这已经是一个非常就是有料有种的作品。但它有趣呢，则体现在他的这个兴趣。经常有人说邱元老师，你写历史就写历史吧，写人就写人们，写事儿就写事儿吧，怎么一下子跳那儿，一下子跳那儿？就是说着说着，我只是在说京剧，这么说，哎，说到黑帮，说到黑帮，就是说到这个曹帮，曹帮又说到他的漕运，漕运说到他的运河，运河又说到他的这个水利，水利又说到这个我们小冰河，这一大套。但的确是这样，其实历史不是由少数几个英雄决定的，它是由这个那会儿当地这个叫啥来着？现实情况大家都是被逼无奈，都是在所有的情况综合下来，以自己的阶级、以自己的利益出发，做出一个最合理的选择。大家纠结在一起，变成了一个从我们现在回首去看，很奇怪的一种选择。但是这种选择，用这种习惯性的按照这个叫电影剧本的这种方式去选择去描述的时候，就非常有画面感。这个就有趣在这个里头，包括他关注的问题以及这个关注问题衍生出来的各种各样的这个叫，的确是历史，是当时发生的事情。但是以往的历史书从来没有用这种关系和角度、经济关系角度去叙述的那么这个乱世名是读完之后呢，是让人对于我们中国娱乐界现在各种各样的这个无论好的还是坏的这个叫习俗是哪里来的，有了一个深刻的了解，所以就对他们彻底去谄媚了就是他们现在看见很高大上的这些习俗，其实都是完全不合理的，当时纯粹是就是以其他的目的去立下来的这个名头。好，那你看一口气说了42分钟，那把这些呢大致的这个印象最深的说了一下。那现在还是回顾一下吧，作为一个定语。那么，前两天就是这一周吧，这周连续2次班长呢说了一下，班长呢这个聊了一下，我看我把这个去掉。班长是专门给我这本是聊了一下他有声书的这件事情。有声书这件事情呢，实际上是我的这个叫超纲内容，完完全全是没有意识到是这么回事的这个真的是这样。那开了眼之后呢，再去今天呢，就是想大略的去回答一下，我为什么会待会儿我为什么会这么说书？我为什么会这么念书通读为什么会对通读有这么大的这个兴趣？而且这通读很明显，它不是一种节目的形式，纯粹是我待会儿立过来纯粹是我私人对这件事情的一个纯粹的一个客观记录因为照理来说，大家想一想一般的这个
有声书实际上是以书的内容为主体，然后呢，以一种标准的电台的声音节目为交付的这么一个转化过程。它的目的呢是可以在电台里头播放啊。但是我们油管不是，特别是油管的节目，包括这个叫直播，直播甚至以后也有可能是我这个叫啥来着？读屏也好，就是书评也好的这个尝试的一个渠道。那它是有影像的，不是纯纯粹粹没有这个。那么影像又是我一个人在这里头读，其实对我最大的一个感触是叫卜志强吧，好像是我看是叫哪个？是对卜志强啊，卜志强也是一个神奇的油管的一个 UP 主啊，他呢是以前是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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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比较著名的这个中国比较著名的记者吧，后来出了事儿啊。他现在他的油管上呢就是读书，一个人在黑的屋子里头读自己喜欢的书，但是他读的书代入感，包括想传达东西跟书的内容有高度匹配。那我呢是非常好奇啊，我是其实以往工作忙啊，虽然没到996，甚至但是也有通宵怎么地吧？好吧，你这个 IT 行业。以前没有996这个说法，其实大家走的都是996，甚至比996还要多哈。早上8点出去，晚上11点回来，你说这算多少到多少？全年无休都是这样。星期六、星期天就顶多晚去一点，10点钟去；星期天顶多10点钟去啊，睡个懒觉，然后晚上的12点回来，都是这样。这一口气儿就是那种节奏是，搞了大概有多少年？35年吧。后来成家了之后呢，才稍微收敛了一点啊，这个会经常回家，如此而已啊。那么这个不多说。那么有好多书，你看后面书架那攒了好多书。书呢，有的时候就是囫囵吞枣读啊，就是快速看。我之前说过，我看书的这个速度快到什么程度，也都是练出来的。因为小的时候，比如说那会儿书店其实在国际上来说是便宜的，但是你真是要买书还是会觉得贵。那个时候，比如说特别是微软爱的大部头啊，人家一部小说5本啊，加起来你要100多块钱。那时候人工资才多少，40多块钱，你说你买得起吗？只能是租书。租书的话，一天啊，这个便宜的1毛钱，贵的话，好的书贵的话，一天还要2毛钱，往5毛钱走。你这个零花钱可能一个月零花钱也就能租1本书，那怎么办？小伙伴们就合租啊，就是 OK，这一套书我们分五个人租啊，租完了这书呢，必须要一天都看完，一天5个人都看完，那怎么看呢？有种看完之后一块看书，就是说 OK，这一个人我们3个小伙伴，中间一个人拿着书。放着，两边人挤在那个里头，就3个脑袋拼在一块啊，一起看一本武打小说。那也就是说，这一页翻过去啊，刷刷刷，看完没有？看完了再往下翻。你如果速度跟不上，2个人等你要把这一页2面书看完，那你真是太那啥。如果你说没看完，你要是跟得下去，那你可能又跟不上茬，就生这么练起来的。我们经常是啥呢？就是星期天或者星期六一个下午啊，从大概1点钟到他那个下摊5点钟，4个小时1点钟，对，差不多4个小时左右，就一本500多页，就差不多这么厚一本书就完全看完了，每一页每一个字都看完了啊。那这种速度到后来就是越来越快啊。但是读书读得快的，就是叫啥来着？会开始跳读，跳读的话会导致各种各样的这个信息，有的时候就真的会错过。虽然你能够完全 get 到这本书它在讲什么，有一些你对你来说有兴趣，或者是你需要去补充的细节你会看，但很多时候它特别像邱岩老师，很多小的细节，他这个不叫一时抽风啊，就是一时激动啊，在这头埋了一个梗儿，你不注意就会跳过去了。然后这个梗儿呢，它 OK 过了100多页啊，另外几章时候又给续上，那你是 get 不到的。所以，那么有声书呢，它是把书作为叫内容的一个基础，然后呢以声音的节目为目的进行的一个转换。但实际上有关书有很多种这个叫方式方法，比如说还有一种叫说书，说书先生。那说书先生的这个是怎么说呢？说书实际上又跟那个叫评书啊，又有点类似，但是比评书要稍微矬一点。说书就有点像啥呢？就是以前的念书念报的先生啊，我这反正大家都是文盲，我这个有了通俗小说啊，大家又想听啊，那么 OK 给点茶钱啊，给点茶钱茶费，我就给你们说一遍啊，说一遍。说的呢都是大略的这个故事情节，如果有
对自己特别印象深刻的，大家喜欢听的黄段子啥的，我着重说一说啊。那么甚至于评论呢会多一些，就是说和评基本上是8:2。那评书不一样了，评书呢又是另外一种这个现场的这个叫即兴叫现场演绎的方式。像评书呢是有声书里头更加接近有声书里头更加贴近像那个班长说的更加贴近于那个叫广播剧的。但是广播剧呢又包含了一种那个口技的特征，也就是说你一个人在台上就一个醒堂木或者说一个纸扇，然后顶多再加上这个你大秀的什么东西啊。那如果在其他地方呢有什么京韵大鼓，那可能会用鼓。那鼓实际上跟那个评书类似，就是有没有唱腔是京韵大鼓，就是古书和这个评书的差异。评书基本上不会有调但是古书这个京韵大鼓会有调，它会用，就是有点像啥呢？歌剧，国外这个歌剧其实就是一种叫我们的古书只不过是还有演出来，它是唱出来。那么我们的京韵大鼓呢也是唱出来，但是这个唱呢又是评剧那一台的，也是有京韵京腔，是京剧的京韵，不是北京是京剧的这个京韵京腔里头。那么评书和这个古书呢，都是我把这个书呢是按照它的这个内容故事给你讲述，但是呢，给你人为性的尽可能给你配上音效，配上各种各样的这个场景，让大家有更加身临其境的这个叫感觉，这也是一个特殊的要求。但是它的节奏非常慢一部大书一口气人家能说3个月，天天说说3个月。那么有的时候呢，就是像那个《乱世名》里头还提到过这种方式，它基本上是啥呢？就是过年前后就是因为啥呢？有的时候治丧或者怎么地什么太后死了，皇帝死了，一口气你1年半载3年就不得娱乐，哇，这帮人真受不了，那就只能是堂会，或者说私下去说。但是评书呢，它为什么要把这一个故事给你拉长？目的就是为了在短期之内，在从足够多的听众观众对，当时听和观是同在一块的没有这个电影电视剧现在这么方便，他必须到茶馆里头去那么这么3个月说这个评书说书或者说评就是这个叫评书，评书，对，评书是一个艺术形式，后面的书评又是两回事了。这个中国汉字真是比较复杂。OK， 那么3个月能挣1年的饭钱。但是现在呢又不一样了，到了现在那个图书越来越多之后，其实又说了这个叫讲书和书评，又是2种类似的东西。干嘛呢？书评就相当于我们专业的书评人或者出版界的人，他对于某个领域的书进行整体性的这个评论，就是这书值不值得看，或者说穿了吧，什么叫书评？就是我有很多这个奖项。一般很多都是年度的，比如说文经奖文奖去评的时候，那么虽然是闭门会议，但它里头的一些意见必然需要通过用一些形式呢去广而告之，以便去影响，不能说是控制，以便影响现在的这个叫文艺战线的人们明白我们现在国家需要什么样的文艺作品，需要什么样的书，你倡导你去研究什么东西你不是说你对这个先秦感兴趣，一门心思去研究先秦了。现在不是，比如说我们哪天我们要对这个丝绸之路要搞一带一路了，先秦那会儿没有丝绸之路这个东西，我需要对丝绸之路进一步加速，能够证明我们哪之前是我们的，类似这个传达出去，类似这样，这个是书评。但是书评它有什么问题呢？你为什么你有资格可以评这个书？那么一定要是跟出版界或者跟这个书的这个领域相关的比如说这是假设IT 行业这个我能够有自信的去进行书评发表书评的是 IT 方面的，因为我是从业人员那么其他的也是，要么是出版界的，我根据以往这方面这个领域的出书的情况和积累的出版的情况，包括不叫反手，比如说一般来说我首印4000卖了半年之后呢被各大这个叫各级分销商给我退回来了2000，这说明这书不行这是人家的意见，他呢可以用方式去书评。那么讲书呢不是，讲书有点像樊登或者说后来的这个叫什么叫得道之类东西呢？他呢现在人你忙对吧？一本书无论它是好是歹动不动是200-300页起，那200-300页正常人我的这个叫阅读的话，你如果把它关在一个屋子里头，他2天可能读完。
如果他要上班这可能2星期挤出所有的业余时间才能看完。那这个像很多人励志，我一年要读100本书、10本书，对吧？之前那个比尔盖茨还是很多名人在读，我一年读了10本书，哇，大家说你好厉害。当然，人家书可能都稍微厚一点。那这种时候呢，就是他基本上对长的这个书啊，就基本上没有耐心或者什么去读完的时候呢，那么讲述人就出来了。他是什么呢 ？OK，我能够用某种方式，讲述人就有点像啥呢？我们这个现在抖音里头啊，你一部2小时、3小时的电影啊，我5分钟或者甚至于更短，1分钟给你说完啊，所有的主角都是小帅，所有的女主角都是小美啊，他们发生什么什么事情，当当当当的说完了啊，中间华彩地方是在哪里头啊？这个电影几分几秒啊，有什么特性啊？那个叫特效，大家去看完事儿。完事儿了啊，这就叫口播，有点像是啥呢？把一本书里头它最关键或者说最核心的东西，给你压缩成140字以内，能够让你们记下来，然后去，比如说聊天说，哎，我看过这本书，这本书说的就俩意思，完了，他没看过这本书，但是能通过讲述人把这本书给浓缩成你可以记忆下来，并且在合适的场景当中去复述出来，这样就完成了你拥有过、懂了一本书的这种幻觉啊！讲述人基本上是干这事儿的，他那也有很大的市场。当然，这很明显是跟我想把我以往想读的书啊，趁这个在做 YouTube 的时间把它真正读过，这么愿望是相悖的。那还有呢，就是说，就是读书。读书和念书又不一样，念实际上就是 OK 念，就是跟我们日常读书一样啊，当当当当往下念。这个念书是比较太初级了。之前我去那个说是叫通读，对吧？说是叫通读，实际上是在念书，以自己的方式，以自己的这个完全没有加工过的方式，快速把这40万字读完啊。这是我的任务，这是我给我自己的任务。那么我念书是为了让我不错过任何细节，所以呢，他念的时候就真是就是干念啊，没有什么情绪带入，也没有。但是这个过程当中，我的当时的目的是啥呢？用最短的时间把它一字不差的去念完啊。结果中间发现呢，哎，念得很嗨的时候的我居然可以在1分钟之内读完一页啊！他们就说已经有点像贯口了，就像所谓的华少啊，就像贯口。但问题是啥呢？我每一个字、每一行都是我第一眼见到的，就是直接是啥呢？见着念出来，接着呢再往下扫读，就是上的那个念读，就是说啊，就是练习我这个叫见字念出来的这个能力。那么这个那大家去听的话就没办法代入，因为是啥呢？这是我非常个人的一种读书行为，但是我居然把它作为一个叫啥那个节目给放送出来了。这种东西你就算是不看视频，完单听音频你都很难听清楚。这个跟那个叫啥 TTS 技术，我直接是啥呢？毫无感情的什么指定音色，对吧？台北小姐姐、北京小姐姐、北京小哥哥，我把里头所有的这个叫文字啊，包括这个叫标题都给你念出来而已。那么其实大家是这种念书的，很太自私了啊！它没办法作为大家可以反复去听、反复去用的这个叫节目。那读呢还是不一样，读书呢，还有一种，就读书它是念故事，念故事是要给人念的，读呢是有点像恢复成一种啥呢？就是当初我们在去练习高速读书的时候啊，大家小朋友这小伙伴合伙租书啊，然后呢逼着一块去读书，这个其实很有趣的，很有趣。那它怎么样是有趣，或者说怎么能把我读书的过程当中呢，变成大家会觉得一块在跟我读这本书的这个过程，我在尝试这方面的这个折腾啊，这个折腾。那么它里头是以一种什么姿态，或者说我面向谁，或者我为谁，或者我代表谁，我以谁的这个叫对象去进行读书，这个是要去尝试和这个练习的。那但是可以看到我后面积攒的书，单单是读库，我就不说其他出版社，新兴出版社和读库责编的这个好书就不得了啊，就不得了。这个一步一步读过来，总会找到最适合我还有这个大家能够接受的这种陪读吧或者这种方式。然后呢，每一本书读完，那么我在油管上就会有一系列这个
节目啊，最可靠的是薄的话，读库本薄的话，可能就是像这种书啊，这种书就是180几页，80几页吧，70-80页。一般来说，我看好像就是也超过了啊，100多页，100多页左右啊，那可能就是一本书一档节目。像这种的比较厚的，可能是一章一档节目。那么每一本书通读完，这会儿还能叫通读，但是不能说是通念了啊。念故事、讲故事、读故事还都不一样，感觉还都不一样。如果是故事啊，讲是把它缩略的讲，读呢就是有可能所谓通读。念故事、讲故事，我想想，到底是念它更加有角色代入感，还是读？应该是念故事啊，念书读书不对。念书是要有理解的吧？对吧？还是读书，大家读书学习，但是念书一般是讲故事还是讲书？不对，反正孙继雄当时呢说是讲故事，但是他的那些很多故事还都是自己原创的，还不一样。哎，所以以后呢，这个叫读书通读还是叫念书另说，这个我还得去体会一下。但总之呢，读书这件事情本身现在就好像已经是一种很稀缺的行为了，有点像行为艺术。但是这个行为艺术，它如何可以平替，不叫平替，同时形成一个稍微有点吸引力的这个节目啊，还在摸索当中。大家有什么体验或者建议啊，希望给出来。这个我也是慢慢再去优化我的这个设备。比如说今天呢，就带上了这个监听耳机啊，去想搞清楚我在叙述的过程当中什么地方控制不好，或者说就是控制不好这个。我现在唯一知道控制不好就是首阳的时候，这2个月前，不是9月份刚回来的时候啊，这第一次阳了，然后真的是重感冒那种方式，你声音是不听你控制的，其他地方还行，吻合我想控制的这个不是抑扬顿挫，但是重音停连这个还是控制不了，但是基本上能够反映我的第一反应啊，这个算是初入门，这个0.001级吧啊，继续往前进。好，行，那今天单口了1个多小时了，没有人提问是吧？没有人提问，没有人提问，那我看马上11点，没有人提问，那么我看还是等一下啊。如果有谁想问我，这个可以写这个 comments，也可以直接用我的这个链接进来。我再等一等啊。现在呢，我看如果没有人的话，那我们就等30秒啊，看看现在还有没有人在这里头啊愿意。好，那我加一个，待会儿啊，我正要看了，你就这个老姚跑出来了。OK， 好，这个我这2天一直看你的节目，因为每天要开车嘛。谢，这是随时 Q 啊。好，那今天这个唠叨了一下这个很神奇的一个作者，这一口气儿他这个我正好想加起来问你一下，对，这是一个不相关的话题。好像昨天我看到的新闻是刘慈欣去颁了一个奖，出了本新书，科幻小说，你看过吗？我还没有看过，我回家有。他颁了个奖是吧？那个奖好像还是个大奖，是国际上的奖，所以那个因为刘慈欣是之前获过那个科幻小说奖，那这次获奖的呢又是一个中国人，所以是刘慈欣给他颁的奖。但是这个小说我还没有看过，但是我好像写在一个纸上，然后我可能回去看看。所以我就是这个。可以，那这个我也找来看看。那下次等你看完，我们就可以约着去说这个，就是你既然能关注到这点，说明你以往也是读过很多科幻小说的喽。读过一些，我读过一些啊。你最早的印象最深的就是就是对你印象最深的最早的你记住的科幻小说是哪一部呢？有个叫飞向人马座的，我都忘了。哎呦我靠，飞向人马座，那是够早啊！那个老师都过世了，是中国第一代，他是跟那个什么王靖康是齐名的啊。飞向人马座 ，OK， 你是看的这本
好吧啊，那不是的确这本差不多。我看过，但是现在内容都忘了。还有一个呢内是容没问题，其实有点实际上它的内容就是标题的内容就没了。那个当年我们写的这种科幻小说，跟苏联的科幻小说非常类似，都是大力出奇迹。我要飞向人马座，怎么飞上去，怎么飞过去，把这技术问题解决就过去了啊，就是这样的啊，没错没错。OK，好，那行，就说是我们不是华人是中国人，中国人又得了一个星云奖是吧？只不过是这一次好像呢是刘慈欣你可以作为嘉宾去给他颁了奖，是这意思吧？对你可以搜索一下，我已经截 OK 了图 OK，了，可以回头我可以可以找一找到哪去可以看一可以可以，看这个哎，这没想这个电视。到这个本来我一直跟一个小姐姐，她是叫城市规划师的啊，她这个这个在聊一系列未来学和这个科幻的事情啊，没想到你也是科幻爱好者，那这个有的聊啊，有的聊。只不过每一次发现啊，就是我在听你的这个话的时候呢，就是断断续续的。但当然，这个 YouTube 它录下来呢还行，都比较流畅。但是我们进行对话的时候还是有点吃力。你听我的声音有断续的现象吗？没有，可能没有是我这儿信号不行。啊，还有一个对对啊，就是你毕我在读，竟是移动信号嘛，对吧？移动信号它去蜂窝切换的时候会顿挫一下的，也行。那反正基本上能听到啊，能听到。行，就是这个问题，你插进来就是为了说还有一这句话吗？还有一个事情，你刚才说那个读书的那个东西，好像美国工厂里也有。我原来参观过一个，就是古代，就是美国100多年前的一个雪茄工厂，就是做雪茄的，佛罗里达。那啊里头的工人呢，每天上班的时候会凑5分钱，然后请一个人在他们车间里头读书读报，好对对像叫做对对对对对好像叫 news reader。如果你搜索一下，好像有这个对职业，对对对对当然现在没有了。啊，对，其实我我说每个国家都差不我多。说这个事儿，就是因为它是我知道的一个消失的这个职业，类似消失的职业还有点灯人啊，就因为那个时候他那个没有电灯，他那路灯都是煤气灯，所没气的。以有专门人是晚上点，然后白天要把它灭掉。对对对啊，这个对对对这个 对。newsreader 是我知道，他对那个叫啥雪茄工人这是最后的。之前是吗？比如说我啊那个叫什么，就是组装，就流水线上，只要是比较安静的，你别太对对。吵的，他都有这个职位啊，都有这个职位啊，类似的对，啊，其实的确啊。呃，对。然后呢，还有最近我读的一个书是中国人的精神，好像跟你今哦，天介绍那个书应该是同时期的，辜鸿铭写的。中国人的精神，哎，这个好像听起来是，哎，是，反正台湾人写的，哈哈，台湾人写的。不是，是辜鸿铭写的。谁？哦，顾鸿铭，对，我知道，我也准备读他的书了。他的这个东西方文化是，所有写这类人的里头我最信任的，就因为顾鸿铭真的是学贯中呃，心，中西，他是当时民国唯一他本一个，来就是他通5国语言嘛，他通5国语言，甚至连梵文自己都学了，这个太狠了，这人啊因为他出生在这个南洋嘛，然后啊，在中国，然后娶了个日本老婆，然后又跑到对对，美国去经营，所以他确实是这个像你说的这个中西方，他确实是能够可能最有跳出这发个圈儿言权的，外边最有去看的。发言权的，对对对，那个其他人中国人的精神写的还挺好，我是这次出去旅行之前刚读的。不是还你那还可以。那他说的这个东西方什么文化，或者是中国文化之底蕴怎么地的，他的那些系列书你都读过吗？我就读了一个中国人的精神，还是别人推荐给我的。啊，中国人的精他神是吧？好，行行行那个书挺好的，就基本上就告诉你中国人就2个字良民。还有一啊些其他的。啊。好啊，其他的有东西方文化，我记得我这里头有他哪本书，我是本来计划读的，就是专门对比了这个东西方文化。我看东西文化，顾鸿铭是吧？顾鸿铭啊，对对，中国文化要义啊，有一个啊，他这个不对，那个是另外一个，另外也是类似的，叫梁漱溟。梁漱溟写的《东西文化及其哲学》，我到时候跟顾鸿铭写的我对比一下啊，哪一个值得通读一下啊？他那个书其实我说的那个书其实不长，这已经3个小时差不多对对对对对，读完了。民国时候的书，他们那个会儿还在搞这个叫新文新文化。化运动，就是白话和对对对。文言文，他们其实他们小时候学的全是文言文，
所以要逼着自己写些白话，但是他文言文里头那种凝练的那种行文或者说那个叫段落习惯没丢掉，所以他们写书写不长，没法写长，不像现在动不动，对不对？动不动好几百万字能写出来，这个他们写不了这样啊。对，这个你可以看，很有意思，很有意思啊！这个建议我 get 到，我 get 到。即使到今天，我觉得也还挺有收获的。啊 ，OK 啊，好，感谢。我这是自己深夜唠叨一下，因为这个也是萦绕了脑袋里头好长时间了，不知道以什么方式说啊，就有点像邱岩老师写书也是想哪说哪啊，因为这个每一个点都可以展开去说，但是说到最后怎么收拢到哪？收拢到最后还是我那个第一期那个叫直播啊，就是为何读书？实际上今天想说的是以何读书。以什么样的方式去读书，这是下一步要去讨论的啊，或者说读书为何？好，行，那今天好，就是插一嘴没问题啊。好，感谢，你关吧啊。OK，你不管我，那我还是一个正常的这个结束语啊。我是大妈啊，祝大家生生不息，繁荣昌盛。这个一定要挖坑的这个祝福是最公勇的，任何时候不会出错。OK， 好啊，拜拜啊。